家里如果没有小的花盆，那我们可以用这个蛋壳来养花，最好养一些小的多肉植物，因为在里面非常的容易放，而且呢也非常的漂亮，可以给蛋壳，画一个造型，画上一些图案，也非常的漂亮。再将蛋壳上头开一个洞，放一些营养土进去，然后用镊子呢轻轻的将小的多肉植物放进去，然后呢在下面开一个洞。浇水的时候呢，我们只往这个托里面，浇一些水，然后让它们慢慢吸收就可以了。这个用蛋壳养花呢，蛋壳里面也含有很多的营养物质，在里面呢，植物也可以长得非常的漂亮健壮。